星期四沙田日菜新春致富全攻略，练马师罗富全在上年大年初三起马兼捧走贺年杯，今年的贺岁赛他又有强兵列阵，其中他会以红衣优进力争卫冕贺年杯。这匹马历来在田草千四米表现准成，六战合共取得两冠两亚一殿的成绩，而上将角逐三级赛亦只是仅仅以不够一个马位不敌以其用兵，这次在对手不多的情况下又可不可以保重协助罗富全再度捧杯呢？另外日日精彩在香港已经取得两场头马，这匹三岁马上将在元旦日升班作赛，在利敬国胯下以轻松姿态击败之后再出野马的挚爱，不知道日日精彩这次又可不可以完成三连捷呢？密切留意星期四沙田日赛。